老板，这肉怎么卖呀、啊？哎呀，看你这脸熟的呀！老板。老板再见。小雅，你说火锅也那么好吃，泡面也那么好吃，他俩为什么不能结合一下啊？有啊，你等着。熊大，快来尝尝！哇，看着就好吃，我发给表哥，让表哥学一学。哎，相机怎么打不开了？破手机扔了吧。哎，别啊，不用的旧手机别放在家里，贬值了。我那天苹果叉放在家一个周，就少卖了300多，贬值速度也太快了。还好我及时在站站上卖了，赚回了3000多，不然就亏大了。你们也赶紧去看看吧。有这好事，我现在就下一个。你先尝尝我做的好吃吗？小雅，君君子。